曼联主场对战曼城，那不勒斯主场对战 AC 米兰，国际米兰主场对战罗马，还有勒沃库森以及布莱顿、西汉姆联、利物浦的比赛，还有马竞。今天的比赛非常的集中，而且都是最好看的比赛。那么我们摘取了一些比赛场次呢，跟大家在这个视频分析一下，大家可以在评论区里多多交流。OK， 那我们开始，第一场是西汉姆联主场对战埃弗顿。埃弗顿的状态啊，应该说是比较低迷啊。最近有个新闻就是说，埃弗顿可能会被扣12个积分，导致今年真的可能会降级。因为传说中的埃弗顿呢是不会降级的，所以今年如果这个事情落实的话，埃弗顿可能如果真的因为违规呢会被扣12个积分的话，他就要降级了。因为英超的保级呢，应该是在大概40分左右，37、40分可能是达不到。埃弗顿现在只有7个积分，也就是说未来如果是真的要扣12分还道歉的意思，好吧？而西汉姆联呢？是属于一个稳定期，就状态已经稳定回来了，所以这一场呢是看好主场的西汉姆联2-0、2-1跟3-1。第二场是阿斯顿维拉主场对战卢顿。那么这一场比赛呢，我们先看客队的卢顿最近的状态比较好，也就是说客队的卢顿呢这一场比赛应该可能会获得进球。我们保持这种思路来看的话，看好维拉，但是客队会进球，所以呢，给出来的这个方向呢，就是说1-1、2-1跟3-1，看好主场的维拉保平争胜。第三场就是布莱顿主场对战富勒姆这场看好主场的布莱顿1-0、1-1跟2-1。第四场是利物浦对诺丁汉森林，这一场呢是看好主场的利物浦，因为利物浦目前的这个环境呢。想要竞争到最上面，就是英超第1名的这个位置的话呢，这一场很关键啊！拿下这一场之后，它是23个积分，现在第1名呢是这个热刺，所以要往上面走。而诺丁汉森林呢，目前处于的状态呢是下游中下游的水平，中下游现在的竞争非常激烈，所以这一场球呢，利物浦也想拿分诺丁汉森林也想拿分，那就看实力了好吧？看好主场的利物浦1-0、2-0跟2-1。第五场是今天的重头戏，曼联主场对战曼城。在上一个赛季，双方有2场交锋，第一场是曼联2-1赢了曼城，第二场呢是足总杯呢，曼城2-1赢了这个。曼联双方都是2到3个进球总数这样子的一个比赛场次。那么今天的话呢，曼联状态比较好，上一场马奎尔呢进了1个球对哥本哈根在主场艰难的进1个球，然后奥纳纳最后点球扑出救主，所以呢就是整个团队就能感觉到就氛围会好起来了一些。但是曼联现在的情况就是进1个球或者是赢球呢，就跟过年一样曼联呢本赛季以来呢总进球数是11个，但是丢球丢了13个，这就是我们之前在讲奥纳纳呢这个防守的问题，或者说是扑救的问题OK， 那么曼城这一边呢是总进球数19个，丢了7个球，也就是说曼城呢从这个进攻端跟防守端都更具备优势今天曼联有没有可能取胜？其实是有可能的，好吧？而且曼联也想要去往上面走，尽量去走到靠近前5、前6的这个位置好，这一场呢是看好曼联1-0、1-1跟2-2，好吧？OK， 第6场是勒沃库森对弗赖堡这一场呢是看好主场的勒沃库森2-0、2-1跟3-1。第7场是国际米兰主场对战罗马这一场也有话题性的因为卢卡库出走之后呢第一次再回到国米的主场去比赛，作为客队的这个主力去参加比赛，我们就要观察这个现场气氛到底是对他欢迎还是说会有一些说法，这个不知道但是从这个双方的实力来讲的话呢，
其实罗马现在状态是不差的，好吧 ？OK， 主场的国米呢也具备有一定的优势，而这一场球呢，我是看好主场的国米1-0、1-1跟2-1取胜。第8场是那不勒斯主场对战 AC 米兰，那不勒斯上个赛季主场对战 AC 米兰的时候应该是0-4输了比赛啊，印象当中，好吧？我输了这个比赛，在那不勒斯的主场，当时呢欧冠呢那不勒斯是被淘汰了的，对吧？然后今天的话AC 米兰的状态比较低迷，那不勒斯呢目前状态又比较好。所以这一场呢是看好主场的那不勒斯1-0、1-1跟2-1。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最后一场呢是马竞主场对战阿拉维斯，这一场呢是看好主场的马竞1-0、2-0跟2-1。好，这就是今天的几场比赛的分析，谢谢大家。